Hello， 欢迎来到庇护没常速 Crypto。SOPR 卡在于附近磨了多久了？变盘可能就在这2天。这个位置反复拉扯，说明筹码在重新定价。直接看第一张图，第一张图是大小金鱼持仓变化。中金现在拿着515万枚，大金拿着425万枚，巨金拿着295万枚。说实话，盘子还是偏向中间层，但30天里中金少了1万枚，大金多了1万枚，巨金也多了1万枚。这个变化很直白，筹码在往上面集中。中金在松手，上面在接，你看这就不是散户情绪在说话，这是大资金在调仓，大金和巨金同时增持，说明他们对后面更有耐心。中金减仓往往意味着先落袋，也可能是在等更低的位置，但上面接得很稳，这就把筹码往少数人手里推。这种结构短线容易更有弹性，一旦拉起来速度会快，因为可流通的筹码更少了。说白了，市场在变紧，不是所有人都在加仓，而是更有钱的人在接。这种时候回踩反而容易被买，你想想，卖的人在变少，买的人在变强，那后面就看谁更有子弹。这张图给我的感觉偏多，而且是那种慢慢变强的多，不是一根大阳线硬拉，更像是底下悄悄吸。操作上别追着情绪跑，回调时盯住大资金有没有继续接，只要上层还在加，结构就没坏，一旦上层开始同步减，节奏就变了。眼下这张图还是偏向继续往上看。第二张图是巨金雷达，大饼这边24小时0笔大额转账，说明链上大资金没有明显折腾，这种时候盘面更像在憋方向。说实话，短线卖压没被放大，以太坊这边就热闹多了，24小时出现27笔大额转账，合计大约20291.7个，这不是小打小闹，量很扎眼。巨金雷达已经开始响了，这里有个细节，近期359.3个以太坊从匿名地址流向 Binance， 这类动作偏空位更重。你想想，往交易所送筹码，通常就是先留一个卖出通道，还有一笔113.1个流向方的 W 以太坊，这更像资金在换手，或者是在做内部调度，不算直接砸盘，但也谈不上安静。相比之下，大饼完全没动静，以太坊却连续放大转账频率，这说明资金在盯着以太坊，而且不是散户那种小波动，更像机构或大户在挪仓位。好，节奏已经出来了，我的看法偏谨慎，大饼这边可以先看稳，以太坊这边要盯交易所流入，如果后面继续往 Binance 堆，那短线就要防一波回吐。反过来，若只是钱包互转，那就还是整理结构。行，眼下先别追太急，更适合等信号再上。第三张图是聪明钱 vs 市场情绪。大饼这边长期持币量有1688万枚，短期持币量只有318万枚，这里已经很说明问题了，筹码更多留在老手手里，新手那边没明显扩张。说实话，这不像情绪狂热期，更像资金还在慢慢沉着。再看以花费产出利润率 0.9963， 它还压在1以下，说明卖出的人平均还在亏本，这不是顺着上涨去兑现，更像下跌里被迫交筹码。这种位置情绪通常不强，市场的手还在抖，净实现盈亏24小时是负1亿9800万美元，这个数字也偏弱，说明最近是净亏损离场，不是大家抢着锁利润，而是有人在承压出货。你把这3个指标放一起看，老钱没明显松手，短钱也没，其实现在更像冷静区间，梅耶倍数是 0.891， 大饼离常态偏下方，价格还没有热起来，也没到那种全民亢奋的位置，那就很直白了，情绪还没炸，聪明钱也没走，市场更像在等方向。操作上我倾向看分批，不是追着情绪跑，而是等亏本卖盘继续收缩，如果后面短期持币量再抬头，那才更像情绪回暖。你看现在这张图，核心就一句，老手还稳着，市场情绪还没热起来。第4张图是资金潮汐，稳定币7日净流入是负28.14亿美元，这不是子弹进场，反而是在往外撤。你看这个位置，场外资金没在补仓，更像是先把现金收回去了。好，中小金30天少了1万枚，这群人手里有515万枚，说实话他们已经开始降温了。大金30天多了1万枚，持仓现在有425万枚，这边明显在悄悄接货。行，巨金30天也多了1万枚，总持仓到了295万枚，这个级别一动味道就很重，说明上层资金没有跑，反而在加，但中小金在撤，大金和巨金在加，这就是典型分歧盘。那稳妥起见，我更看机构那边，稳定币在流出，短线买盘不算舒服，可金鱼在补，说明有人提前埋伏。这种结构里最怕追涨杀跌，更适合等回踩再看承接。如果后面稳定币重新转正，再配上金鱼继续加仓，那才是更顺的上攻信号。说白了，先观望，等资金回流。第5张图是历史周期定位。大饼现在在6成附近，离极端高估还很远，彩虹偏移只有 0.13 个标准差，这说明价格还贴着长期均值走，没有冲到红区，也没有跌进深紫。说白了，周期位置很中性，
普尔倍数是 0.733， 矿工收入还行，但远没到疯狂抛压，也没到低于 0.5 那种投降区。煤业倍数是 0.891， 价格压在200日均线下方一点，这说明市场还没走出修复阶段。你看这里最有意思，彩虹在中段，普尔不热，煤业偏弱，三条线合起来不像顶部，也不像深底，更像周期中段的整理位。这种位置最考验耐心，追高没优势，空仓也容易错过。我觉得更适合等回踩，等普尔继续下探，或者煤业重新站回移，那种时候节奏会更舒服。现在如果手里有现货，别乱甩，仓位轻的慢慢补子弹就行，仓位重的先看住，不用急着加。这张图给我的感觉很直接，大饼还在周期中附，离真正过热还差一段路。第6张图是地址分成分布，大饼跌到6万2附近时，你看一枚地址还有5590万个，这说明散户还在场，热度没散。但真正关键是后面那层仓位，100到1000枚地址只有2万个，1万枚以上地址只有88个，这层数量不多，持仓却很重。中小金持有515万枚，巨金持有295万枚，说白了筹码还在往大户手里集中，散户人均只有 0.0254 枚，中金人均却有 288.2 枚，这个差距太大了，说明小钱在跑量，大钱在压仓。这里有个细节，一枚地址多未必代表真增量，很多是测试，真正要盯的是100枚以上的几层，他们一动市场味道就变。现在看这张图更像机构在吸，不是满市场一起冲，而是上面在慢慢收，下面还在追。这种结构短线容易来回洗，但中线更容易走强。稳妥起见，别追着情绪跑，等大户层继续增厚再看延续性。如果散户继续暴增，节奏就容易拐。操作上我更偏向分批，回踩时留子弹，冲高时别一口气满仓。你想想，筹码已经在集中，这种时候追高往往最吃亏。数字货币风险极高，各位老铁独立判断，谨慎决策，所有交易后果自行负责。以上分析仅供参考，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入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兄弟们，我们来看今天的新闻。先来看这条新闻。根据 CoinDesk 的报道，多位比特币分析师认为，美联储在最近一次会议上决定维持利率不变，这一举动被市场解读为鹰派，这意味着美联储在对抗通胀方面依然保持强硬姿态，短期内可能不会转向宽松政策。分析师们对于比特币接下来会如何走产生了分歧。一部分人认为鹰派立场会压制风险资产价格，而另一部分人则觉得市场已经消化了这一消息。说实话，链上数据为我们提供了一个有趣的观察视角。目前比特币的 MVRV 比率是 1.21， 过去30天上涨了 6.8%。这个指标衡量的是市值与已实现市值的关系。当它在 1.2 到 1.5 之间时，通常意味着市场处于一个相对健康但非过热的阶段。这里我的观点是，虽然美联储的鹰派信号看似利空，但 MVRV 的温和上升表明持有者整体仍有盈利空间，市场尚未进入极度贪婪或恐慌的状态。此外，日活地指数达到了485060个，30天内增长了 16.4%， 这说明网络的使用活跃度在增强。报道还提到，分析师的分歧主要在于比特币能否在宏观压力下继续上行。一些分析师指出，如果美国经济数据走弱，美联储可能会被迫调整政策，这将利好比特币。而另一些人则认为，高利率环境会持续抑制流动性，导致比特币面临下行风险。社交情绪数据可以给我们更多线索。当前的媒体覆盖数在7天内达到了603，社交提及量在24小时内为80，趋势热力分高达 82.75， 这显示市场对比特币的关注度极高，情绪标签为中性。交易量在24小时内为 27.9 亿美元，比30天前增长了 18.9%。我认为高关注度和成交量的增长配合活跃地址的上升，说明市场并非单纯因消息面而波动，而是有真实的使用和交易需求在支撑。综合来看，美联储鹰派信号带来了短期的不确定性，但比特币链上活跃度和交易量的真实性暗示市场基本面依然稳固。分歧主要来源于对宏观政策未来路径的不同预期。再来看这条新闻，报道指出，在三星电子宣布季度利润同比猛增250倍之后，芯片股出现企稳迹象，但以太坊和瑞波币的价格反应平淡，基本保持横向波动。这表明，尽管传统科技领域传来利好消息，但加密货币市场似乎并未受到直接提振，资金可能仍在观望。这里我认为以太坊的链上数据展示了一个有意思的画面，它的24小时交易量是 9.89 亿美元，比30天前略微增长了 1.5%， 这个增长幅度很小，和新闻中走势平淡的描述相符。更重要的是，情绪标签显示为乐观。7天内媒体覆盖数为188，社交提及量在24小时内只有29次。这意味着虽然整体舆论偏向正面，但市场的讨论热度并不高，缺乏足够的兴奋点来推动价格向上突破。传统视角可能会把科技股的上涨视为风险偏好的回暖，进而利好加密货币。然而该新闻暗示加密货币市场目前更关注自身的叙事，
而非宏观板块的联动。趋势热力分只有 35.61， 这在所有资产中属于较低水平，进一步印证了以太坊当前处于一个低兴趣期，交易量仅微增，社交提及量稀少，趋势热度不足。这些数据共同描绘了一个缺乏短期驱动力的市场。在这个阶段，乐观的情绪更像是一种防守性的持仓信号，而不是进攻性的买入信号。投资者似乎更倾向于等待下一个明确的催化剂，比如以太坊网络自身的升级或生态应用的爆发。以太坊的走势平淡并非由于负面消息，而是市场在等待明确催化剂。低社交热度和微弱的交易量增长表明，短期内维持盘整的概率较大。再来看这条新闻，据 CoinDesk 的科技板块报道，比特币社区曾假设其量子安全计划中部分加密算法在理论上可能被量子计算机攻破，为此预留了升级路径。然而最新的发展是，人工智能系统在短短60个小时内就成功削弱了其中一种被假设为脆弱的算法。这一进展震动了行业，因为它表明威胁可能比预期来得更快。从我的角度看，比特币的价格目前为64,010美元，过去30天内仅上涨了 0.5%， 价格波动非常小。这说明市场在消息传出后没有出现剧烈反应。我认为深层原因在于，此次事件主要针对的是未来算法，而非比特币当前运行的核心加密体系。链上数据显示，市场情绪被定为中性，趋势热力分高达 82.75， 社交提及量在24小时内有80次，而且媒体覆盖数在7天内达到了603的高位。报道进一步分析，虽然这次攻击尚未直接威胁比特币现有的私钥体系，但它暴露了一个严峻的现实：当量子计算与人工智能结合时，破解密码学的速度可能会指数级提升。这迫使比特币开发者必须加速量子抗性算法的部署计划。市场的反应中性但高度关注是非常合理的。一方面，64,010美元的价格仅比30天前微涨 0.5%， 说明没有恐慌性抛售。另一方面，高达 82.75 的趋势热力分和603的媒体覆盖数，表明这个话题在社群内被广泛讨论。交易量在24小时内达到了 27.9 亿美元，比30天前增长了 18.9%。这和庞大的关注度是匹配的，这表明投资者正在积极研究和评估这一长远威胁，但认为短期实质影响有限，因此没有采取极端行动。人工智能与量子计算的结合敲响了长远的警钟，但当前数据表明市场将其视为未来问题，未引发恐慌。高关注度与价格稳定并存是理性的市场反应。再来看大饼的日线，技术面信号在这里。从大的结构来看，当前这波走势属于一个更大框架内的震荡整理，不是趋势结束，也不是趋势反转，而是趋势过程中的一个休整站。价格在这个区间里反复测试，每一轮上冲都被压回来，每一轮下探又被接住，这说明市场的定价逻辑在发生变化，资金在重新分配。那这个阶段的看盘重点是两样：成交量的变化方向和关键位置的得失情况。量在价先，只要量没有配合出方向，盘面就还会继续磨。从 K 线形态来看，现在这个结构非常典型。价格在一个收缩区间内反复波动，高点逐步降低，低点逐步抬高，形成了收敛三角形的特征。这种形态通常意味着大行情即将到来，但方向不确定，需要等价格突破上轨或者下轨之后才能确认方向。突破上轨配合放量，那大概率是一波加速上行的开始；跌破下轨，同时成交量放大，那就要小心更深度的回调。在形态没有被打破之前，最好的做法是在区间内高抛低吸，但仓位一定要轻，因为你不知道突破会在什么时候朝哪个方向来。等突破确认之后再加仓，远比提前埋伏更安全。现在来做一个简单的多空推演，多头要想证明自己还有能力，必须把价格推回到65000.0之上，并且站稳。如果做不到，那每一次反弹都只是诱多。空头要想占据主动，必须把价格砸到64000.0以下，并且收在下面。如果不能，那每一次下跌也只是在洗盘。核心技术指标会给这个推演提供辅助判断，指标在多头侧走强时做多胜率更高，在空头侧走强时则不要硬扛。所以现在的核心任务只有一个，等这个区间被突破，突破之前多看少动，突破之后果断跟随。数字货币风险极高，请各位老铁独立判断，谨慎决策，所有交易后果自行负责。